天全是肉，你们谁先选？笑成这个死样子，有账你选谁？你叫我先选我就选，选这个。虽然只有几片，但确实是肉啊。差不多。反正都是肉，随便选。这叫肉吗？你问不是，这叫不叫肉？哼，我主打一个玩得起。看好的。明天是啥？看人品，